讲诶，哎，你讲你阿辉哦、喔，我在替玫瑰花洗澡啊。洗澡不是阿辉哦、喔，不是，因为他有时候会长一些那个病菌，白粉病，白粉病是这一块的。这个就是白粉病，哦，我们要把它冲掉，因为这个白粉病它怕水，哦，它怕水，它怕湿，所以说你把它冲掉，它就不会再长。哦，主要是我们就是要做这个动作的。哦，啊，所以你这边的，那有看到白粉病诶？对啊，啊，你给它冲掉。对啊，对啊。这就是安尼哦，对啊，就刷个洗身躯啊。嗯嗯嗯嗯。啊，佮干洗个病，啊，佮有甚物款病无？有啊，蛮多的。还有什么？就还有一些黑点病。什么叫黑点病？黑点病，像这个就是黑点病。哦，像这样呢，安尼一点只乌只。对，这个都是。啊，黑点病变哪变哪？黑点病的话，我们会先把这个它得病的这样植株哈，这个叶子全部都把它用起来。这个整个，像这个都蛮多的呢。对啊，所以说我们都要把它全部用掉。哦，啊，这样佮吊起来。对。哎，像这。这是咱不同种的吼、哦，不同种啊，无伊这样红色的。这个是我们，因为我们有修枝过了，新的话都会这样子。哇，叔讲的，啊你看啊像这啦，这规个咱互虫安尼咬咬安尼哦，啊这边怎处理啊？哦，这简单啊，这我有撇布，你先把这叶啊拢用掉，我等下做处理就好。我过来去拍。甲拆掉就使了，对啦。哦，你嘛，够济啦。三哥，这有你。这是啥？这是茶树纯露，这我就是来防治那个病菌类的那个病菌。哦，你讲撇布就是这啊？对。哦，我当作农药嘞。我完全纯天然，这到底天然的啊？对，它都可以用在手身上，都不会有什么样。安尼哦，而且还香香的。哦，你加的比较紧的对啦。这拿来我们可以拿来当外用的，消、哦、这个杀菌很好。哦，杀菌。哦，这植物了对啊。对，纯植物提炼。真香呢，用这来喷，爱的的。对，它病菌就会消除掉。病菌类的都可以，都可以把它喷一喷。这两只喷喷的就好了啊。这地球精油啊，真正是天然的上好啦。要唔过阿公也伫咧讲哦，这地球啊嘛是家己种的，有影无啊？嘿，看伊工课咱一大堆都咧做袂完啊，敢真正有时间种一寡安尼有诶无哟？进来甲看卖啊一下啦。叔公，叔公，嘿，叔公，嘿，无啊，这规片嘛无迄个什么地球茶树，哪有人种地椒无地球啊？茶树就伫遮。啊，这不是讲那个什么榕树什么树诶？这叫做茶树啊？哦，这不是哦，这是茶树哦。茶树，用揉一揉看看。揉一揉。嘿，揉一揉，你闻它的味道。啊，拄则你给我喷迄落味啦！对啊。哦，原来这是茶树哦。对啊。吼、哦，你若无讲，我都唔知影这也是茶树啦。你也家己种这個？对啊，因为我们要确保说使用的原料会比较安全无毒。嗯，我们是因为我们这是种有机的东西，所以我们都会自己种这些东西。不用再去用别人的东西，那、啊、你不知道那个东西到底有没有问题。所以自己种，哦，比如讲把它用化学的，是不是？对啊。阿公啊，你嘛卖遐尼啊古毛，啊，什么拢要自己付，一定会忝死啦。阿公啊，伫咧讲哦，我就是未放心啦，不只是讲地球要自己种，伊个呢种这香茅，而且呢，搁要家己来自己做经营，真正是粗笨啦。把地球机呢，啊，甲香茅啊，放伫这台蒸笼内底蒸。内底的精华就甲这水蒸气呢斗阵安尼甲吹出来，变成对付着菌啊甲虫上好的天然精油哦。哎，各位，过来啊！做好礼拜呢。今日哦，咱咧今日囡仔日头炎炎啊吼，你知影讲咱做这辛苦，你加一寡果汁咧，你敢加啉？嗯，果汁你唔加啉？这辣椒水咧，辣椒水，系啊。哦，你怎么样加一点？你怎么样加啉嘛？对啊，这个是我们要拿来做驱虫的那个喷剂。哦，驱虫的呀、哦？对。安尼嘛，我当作讲要我啉的咧，要做驱虫的呀、哦。对啊。啊，这也驱虫。嗯。啊，咱去款也驱虫。那个是那个杀菌的。就是我们的病菌的话，要用那个茶树。啊，这个。这个是杀虫的。
哦，这是杀虫啊。对对对对对。哦，啊，不敢换就对了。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哦，啊、这个如果喷到虫的话，虫会痉挛，会死掉这样子。哦，因为太刺激了。哦，就对了，辣椒它刺激了。对对对对。等一下哦，就来试看卖啊啦。啊，是讲哦，虫一大堆，菌一大堆，草啊一大堆，黄啊内底哦，敢无好消息？阿公也伫咧讲哦，看较开咧啦。其实这块土地啊，用自然方法去顾呢。草蜢啊啦，或者是讲草蜢这种天敌的昆虫啦、啊，就会时常来到帮忙吃虫啦。而且呢，鸟啊，买来只生囝起厝哦。上赞的就是讲，隔壁这种田的厝边啊，为着伊哦，拢嘛是无喷药啊，哇，实在是使人感动啦、啊。做朋友啊，假使哦，你若有介意我这节目，我见啊。订阅草地壮阳频道，那个右下角这样，把订阅按下去，安就对了啦。